好，我看了，要到我们卖窑的时间了，我们一个月，一个月卖大概2次买一次大概是1000股，白斤左右。现在今天呢，上一次窑鱼我卖给他的时候，很多人说装了罐子里面的会流入到餐厅里面，那今天呢我们就直接抄到大桶里面的，这种不存在就是说打算，拉了，拉出去之后要拉回来，或者是要拉回来给我炸烤肉，我大山很明确告诉你，我大山每天吃的猪油，包括猪皮，每天呢过百斤，像我们今天，炸的猪特别多，但它废窑出来有1-2百斤，看看我们怎么烧啊。 这个呢，一桶我们呢，大概是200，200多一点。还有呢，我们今天因为它昨天就应该来烧了，今天呢还有烧了来10天，导致我们里面还有很多一盆一盆的油，当下要全部抄入到罐子里面，然后呢就不会存在，就是说到流入到餐桌里面了啊，因为呢。 他这个窑呢，回烧吃的，回烧回去呢是做那个鸡饲料啊、鸭饲料啊，还有狗粮啊，还有搞那个牲畜茶的窑啊，看我们的窑，灌出的窑是否干净，因为我们每天都是换窑，不像别人说我们要老巢炸，要什么要鸡窑炸，还有要祖宗的窑炸，你看，这几种。 他就直接抄上去了。两百几十八，200几十八啊，200几十八，哎，啊，一桶是248，这里是6桶，也是6桶，上油了啊。 啊，机器超就一块，两下子搞定一桶。我们摇了有，还有什么摇底的？啊，这就是我新做的洞库，这里我们在逃路咯，20多万的这里。啊，这里大家看，现在的它的摇到这里这个地方，等下我们会上上到上面。 现在呢，我们抄窑，看到没有？刚才空了，现在到了这里了啊！现在呢，已经拉走了。也有人在评论区说，他是我们村里的啊，镇上大山拉出去的窑，当下他要拉回来，我大山吃饱撑着吗？怎么会做那些那么缺德的事？这些男人呢，就是心态不平静。我大山做良心了。